我竟然背叛了荣彻，和别的男人睡了。团长，这位是项目的投资方林总，来拿着，敬林总一杯。哎，这就对了。好，阮小姐好酒量。来吧，你放开我！可由不得你呀、小样，喝了样劲儿还真，我喜欢。先生，求求你，救救我！软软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荣彻出现在这里，难道他知道昨晚我和别的男人睡了？那个女人怎么那么像我的室友夏莎？荣彻，脸色怎么这么差？是不是有人让你受委屈了？我没事，就是最近坚持有点累。对不起阿彻，昨晚的事我暂时没办法告诉你。你呀，就是太要强了。跟你说了不要去坚持，你又不听。难道我堂堂荣家大少爷还养不起自己女朋友了？走，我们回家吧。荣少，您父亲昨日从港城来荣城了，您不是一直想见他？阿彻，你要不先去忙吧，我自己打车回去就行。那你到家了告诉我一声。爸，小彻，爸，您怎么也在这儿啊？难道是特意来找我的？经史跟进的那个项目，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对了，爸，那个……好了，10分钟后我还有个会，有什么事儿回头再说。草莓印，老总。难道爸身边有女人了？妈，阮芷那个贱人怎么还没回来？该不会林秃头那边没得手吧？急什么呀？估计2个人玩得精疲力尽，这会儿还没睡醒呢。都说他清楚，我倒要看看，我把他被老男人玩弄的视频发到网上，荣太子爷会娶她，到时候啊，她只能嫁给林秃头，任由我们拿捏。他爸一个死骨，早就和阮家没了关系，他凭什么继承我们阮家的财产？行了，小声点儿，别把你爸吵醒了。啊，我又没说错，他像个寄生虫一样，死皮赖脸在我们家长大，已经对他够好的了。哎呀，还想跟我争家产，看我不弄死他！阮佳佳，你疯了！你就是个畜生！这个贱人，你敢打我，我杀了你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住手！都给我住手！都给我住手！老公，爸，你看阮主都把我打成什么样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小叔，阮佳佳害我拿到属于我的那份财产，昨天晚上找了个老男人来给我下药。你少血口喷人，自己跟不三不四的人乱搞，出了事想赖在我头上。不承认什么？别和婶婶刚才说的每一句我都录下了。
这是录音。管佳佳，你扛到了什么时候？从现在开始，不许踏出家门半步。还有，昨晚的事，躲在他肚子里。佳佳，小芷，这件事是你婶婶和佳佳做的不对，我以后绝对不会让这种事情发生，更不会让荣家人知道半个字。小叔，我还是搬出去住吧。小叔对我虽然还算不错，但他的心还是偏向阮家家母女。我不同意。当年我在大哥大嫂墓前发过誓，要替他们好好照顾你。小叔，您把我养这么大，已经很对得起我爸妈了。现在我也应该独立。对不起，小叔，我会找时间回来收拾行李。小芷，小芷，嘿！龙总，老夫人知道您回荣城了，她一早打电话过来，问什么时候回老宅一趟。告诉老夫人，我今晚就回。对了，立刻派人去找昨晚那个女孩。好。停车！醒了，你脸上的伤，我给你擦了药。谢谢。你谢的是晕倒在路边我救了你，还是昨晚？都有。昨天晚上是场意外，我被人下药了，所以请您以后不要再提起这件事了，我们就当什么也没发生过，只是不相干的陌生人。多大了？21。竟然比我小16岁，所以我这是被嫌弃了。我没猜错的话，昨天晚上你是第一次。你不想我对你负责？我不用你负责，我有男朋友。你有男朋友，那还是处女？谁规定有男朋友就不能是处女了？原本我是想等和阿彻交往1周年的那天和他一起过，可没想到遭到阮家家母女的暗算，明明就差几天。我没别的意思，既然你有男朋友，那就如你所愿，我们之间就当什么事都没发生过吧。把鞋穿上，厨房煮了粥，吃完再走。谢谢。这个男人身份好像不一般。看什么？没什么。你放心，你要是后悔了，可以随时告诉我，我的承诺始终有效。不会有那一天的，我吃好了。走吧，我找人送你回去。爸身边真的有女人了，还登堂入室了。爸来了，进去说吧。坐吧。那个，爸，我还有半年就大学毕业了，我想提前跟在您的身边学学。
不急，等你能独当一面，经过公司考核，再跟着我也不迟。爸就这么不想让我跟在身边吗？这已经是第2次拒绝我了。听说你交了个女朋友？对，已经交往快1年了。认真的还是玩玩而已？爸，我对软软是认真的，我想等她毕业以后就结婚。有机会带回来见我一面。好，去吧。人送到了吗？没呢，这小妹妹在公交车站就要下车，还把您的个人名片和药膏都扔进垃圾桶了。您的个人名片，多少人攀亲关系都拿不到，她还嫌弃上了。得了，你少幸灾乐祸。对了，小彻说他现在的女朋友对他是认真的，你去查查这个女孩的底细。好，收到。不知好歹的小丫头。软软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这脸怎么回事？你跟人打架了？学姐，我完了。没事，走。什么？你说你堂妹给你下药，还害你跟其他男人睡了？对不起，软软，这件事情我也有责任，我不应该给你介绍那个兼职。这事也不怪你，谁能晓得那林青兰母女会这么陷害我？那你还打算回阮家吗？我不回了。我打算搬过去跟夏山一起住，等毕业之后找到了正式工作，我就可以彻底脱离阮家了。抱歉啊，软软，我忘记跟你说了，我从宿舍搬出来了。我男朋友在附近给我租了套公寓，可能不太方便和你们一起住了。男朋友？夏山什么时候交的男朋友？怎么从来没听他提过？没关系，珊珊，我自己再找一个房子。这算什么好闺蜜啊？她有男朋友也不知道跟你说一下，我看她不是找什么借口吧？也别这么说，夏山也不是这么小心眼的人，我再另寻他处吧。没事啊，你也别担心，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你就搬过来跟我住，正好这儿离你学校也近。谢谢学姐，我帮你分担房租。不用。喂，阿彻。软软，后天晚上你能不能把时间空出来？我想带你去见见我爸。阿彻，这会不会太早了呀？我还没准备好。哪里早？下周就是我们1周年纪念日，这还叫早？可是，乖宝，别担心，我爸已经知道我们的事了。我就是想把你介绍给我的家人，毕竟我们是奔着结婚去的，对吗？学姐，阿哲说要带我见他父母，可是那件事我还没告诉他。那就别告诉他了，这件事情本来你也是受害者，我怕你告诉他之后，他不接受的话，对你来说会是2次伤害。不行，我想好了，我一定要向阿彻坦白。阿彻对这段感情这么认真，我不能欺骗他。阿彻，你要带软纸见家长，你是认真的啊？不然呢？你也真是的，女朋友闺蜜都睡过了，女朋友还没睡，这算哪门子认真呀？话说，今早在酒店电梯，你猜他认出我没？你应该庆幸他没有认出你，否则你会后悔爬上我的床。哼，用完我就想甩掉。省城，我不会让你和软纸这么好过的。软软，你今天好美。阿彻，吃饭之前我们聊一聊好吗？
我有话跟你说。好，外面风大，有什么话进去再说吧。那个女孩是小车的女朋友，怎么看着有点眼熟？荣总，你让我调查的荣少女朋友的资料都在这里了。我还查到了点别的。查到什么了？荣少除了这个，他在外面还养了一个，送名牌包，送公寓，带他去吃各种的山珍海味，这比对正牌女友还好啊。他玩的这么花，也不像你啊。我有时候都怀疑他是你亲生的吗？哼！管好你的嘴。阿彻的女朋友竟然是他。乖宝，这2天有想我吗？我也是，我真想早点把你娶回家，等你毕业了，我们就结婚，好不好？阿彻，对不起。怎么了？你不愿意？不是，我没有，只是在此之前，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。其实我……荣少，荣先生说他稍后就到，让您2位再稍坐一会儿。好，乖宝，你刚刚想和我说什么？阿彻，你还记得在酒店遇见你的那一天吗？难道他发现我和下山的事？我记得。怎么了？前一天晚上，我被……荣先生，您到了，这边请。我爸来了，有什么话待会儿再说。爸，您来了，这是我的女朋友阮芷。你好，叔叔，来吻的男人怎么会是阿彻的爸爸？不可能，肯定是哪里搞错了。小彻，你的女朋友看起来不太舒服啊。你怎么了？刚刚还好好的。阿彻，我就是突然有点头疼，我能不能先……天冷了，晚上容易着凉，喝杯热茶吧。你先坐，我给你倒杯热茶。婉小姐好像很怕我。是有点，叔叔看起来很威严。叔叔，爸，软软胆子比较小，你别吓着他。是吗？我怎么觉得阮小姐胆子挺大的？对不起，我去趟洗手间。爸，您是对软软有什么不满意吗？没有不满意。我去回工作电话。怎么办？那天晚上的男人竟然是阿彻的爸爸，我和阿彻还有可能吗？